日本驱逐台湾渔船，台当局反线认错，民进党被批太软弱。日本驱逐台湾渔船，台当局反线认错，民进党被批太软弱。侯汉廷脸书配图。环球网综合报道，台湾渔船被日本驱逐，台湾涉外部门却在第一时间称渔船若违规要惩处。据台联合新闻网7日报道，台新党新思维中心主任侯汉廷在脸书表示，还没上谈判桌，就先说自己有错，还抗议什么？民进党太软弱。侯汉廷表示，台湾渔船遭到日本公务船驱逐，日船甚至亲门踏户，直到见到军舰才讪讪离去。若非海巡署及时作为，恐怕台湾人又被绑架到日本脱光衣服等待赎金。侯汉廷说，还没上谈判桌，就先说自己有错，还抗议什么？后续的渔业协定还谈什么？渔船有没有越界？这些话在第一时间不必提，相反应该直接向日本抗议。侯汉廷表示，民进党当局先说若过度执法，当然会强烈抗议。后来又说日本追进台湾，日方做法过当。什么过当？根本是错误。娱乐的海钓船一点错也没有，这才是台湾该对日本展现的态度。民进党嘴上喊抗议，太软弱。侯汉廷说，假设台湾和日本球队比赛，突然日本队员揍了台湾选手，谁违规该出场，是由裁判认定，由观众评价。结果台湾的教练第一时间说，都是我方主动违规，我们先自行惩处。其实刚刚我方也打他，也判我们下场好了，这个教练可以废了。侯汉廷表示，民进党的问题是，应该当教练、当律师，却自以为是观众，是乡民。民进党的身份应该是帮台湾人争取福利，而非置身事外的第三人。遇到日本人，不先帮自己人民争权益，轻轻骂一下日本，然后打算惩处台湾渔船，这叫公正吗？这叫里外不是人。